开始。今仔日煞接读顶回读的1638年12月14日吼，主要是讲到讲荷兰人第二遍吼，佮出兵要去拍华武人，拍即个华武人好无遐啦吼。所以咱看一下即个华武人的资料，咱今仔要读即个故事进前，咱佮对华武人小认捌一寡吼。我主要即马看的这是伊基百科内底的关系到华武人即个词条吼。伊是法国人，法国人伊足侪翻译的啦，荷兰人、华武人、法波兰、法布兰吼、费布朗啊，费布朗甲法布朗吼。不管啦吼，就是法国人吼，是我来照念吼，是17世纪荷兰人伫咧台湾中南部所记录的民族，或者是讲巴布萨族的即个部落吼，或者是巴布萨社啦吼。巴布萨族是我看下吼，有另外一个 hyperlink 吼，会当连去巴布萨，讲是因台湾吼闽南语吼 ，OK， 台湾荷兰话汉字发音叫做穆萨族吼，巴布萨穆萨族是台湾北部原住民，就是荷兰人所称的华武人。主要是住伫咧大肚溪以南到落水溪中间的即个海岸区域，包括着彰化平原地带。伫咧边部原住民清道光3年1823年受邀请入昆埔里了后，陆续有族人徙入去埔里，伫咧埔里北门里、门仔树骹以及埔里那城里东落，还佫有住落吼。即等下再来看巴布萨，咱佫继续来看即个华武人吼。讲是17世纪荷兰人伫咧台湾中南部所记录的民族，或者是巴布萨族的社吼。就伊的语言的性质来讲，华武人和巴布萨语有明显的亲缘关系。应该就是巴布萨语的即个分支吼，主要分布伫咧，主要讲即个巴布萨，即嘛是讲华武人吼，分布伫咧大肚溪以南到落水溪中间的海岸区域，包括着彰化平原地带，还佫存有属伫咧彰化地区的华武人语词典吼，就是有一本词典也是讲即个华武人语词典吼。是伫咧1650年由荷兰传教士吼 Gilbert Hubbard 吼以荷兰文所编写。实际上，华武人语敢若已经灭绝啦，然后已经失传去啊。好，咱来看即条词条对名称，就是华武人即个名称的推测啦吼。林昌华牧师，我毋知即个是啥物人吼。推测讲，华武人即个词呢是西拉雅人对华武人的称呼，是西拉雅的一个词叫做西拉雅的一词叫做瓦布就是猪啦吼，猪啦吼，加上迄个荷兰话内底人就是猪人吼，因就是猪人就对啦，算无好听的称呼嘛。即寡人若猪吼，叫华武人吼。人就是人的即个称呼。但是这是林昌华牧师伊所讲的吼，但是即个讲法并无直接的证据，也无法度去说明讲为虾米荷兰人会以即个称呼来叫华武人吼。另外一个教授叫李林贵教授吼，李林贵教授，各位可能你若较早对即个什么人类学有概念的，就知应该看过即个名吼。较早即个，我毋知是伫咧对一个研究单位吼。
即个教授认为讲，华夫人即个词咧，就是对巴布萨来啦吼，就是巴布萨就是华夫人就对了吼，就是即个语言当中的人的意思吼。华夫人是指涉两个概念吼，第一个是使用华夫人语的地区吼，所以你讲华夫人就是即个地区，或者是华夫人社的人吼。好，过来是有关即个华夫人的历史吼，伊基本课是安尼写吼，讲1636年，咱已经读到1638年啊吼。1636年开始，因为赤坎附近的陆仔群大量来减少，所以台湾当局呢，就是开放翰林、建农北平的所在去掠陆仔。即当阵胡无人社，就是华夫人社呢，是真大家拢所知影讲，介有名即个梅花鹿仔的栖息地吼，就是即只叫做梅花鹿仔吼。所以袂少翰林giáo師团体都住伫即只，并且含原住民、含华夫人来做落坡的交易。华夫人的翰林呢，为着要排除新来翰林的竞争，所以呢，就联合华夫人族反抗荷兰人，因为荷兰人引进翰林嘛，即寡是招书的啦，无你交税金的就对啦，吼。所以就联合华夫人来反抗荷兰人，并且来杀害前来掠陆仔的翰林，吼。今日咱要读的这12号、4号，这因就是讲因派来即只汉人去互即个华夫人人杀死吼，杀死敢若是3个犯吼，拍伤7个吼。所以1637年吼10月甲1638年11月，所以伊即马讲的，这应该是1638年的啦吼，讲是去杀害即个前来掠陆仔即个汉，还是讲进前嘛？那是我毋知吼，我已经袂记啊。但是1638年是因为即代志讲，因为开始荷兰人所派来翰林吼，所以荷兰人才要算要去甲因小教死一个就对了，抬过教教者，讲恁敢乌白来吼，我派去的人你也敢抬吼。所以1637年的10月，过当年吼，拄好差要到一年尔吼。1638年的11月，其实咱已经读到12号4号，但是伊是倒头是书啊记载啦吼。1638年11月，荷兰人分别2遍吼进攻华夫人社吼。OK， 华夫人族可能伫个荷兰人离开了后，就分化做规个无共的族群去啊吼。主乐虽然讲咱你讲对遮无熟啦，咱小读一下吼。主乐偌济26、8、12个主乐啦吼。第一个是华夫人社对华夫人社吼，是伫个婚姻关的胡母土库，即是读做包中啊，包中我毋知吼，应该是包中啦吼，顶即乡镇一带吼。我对即只其实是真有感情啦，虽然讲毋是熟悉到什么程度吼，因为我做兵的时阵伫投落即个位有些我会去吼，毋是讲直接去啦，主要是我一个阿姨我一个姨丈吼是土库人吼，我自细汉对即个姨丈的印象就是感觉奇怪，伊若生做无含阮都无成安尼吼。就是其实伊迄个身材就微长吼，你有看感觉讲伊有翻那面吼，华夫人当然这是即马才知影啦，后来才知影讲应该是原住民血统吼。好，过来12个番社，咱较较紧甲念过吼。过来是叫做目离间社吼。是即马轮辈的目离庄，即个目离，阮伫北遮嘛，一个叫做目离镜吼，阮隔壁庄各区的隔壁庄吼。好，过来是西螺社吼，即马西螺镇。过来是第4个是高文社吼，高山的高文社吼，即马土库镇。
过来是塔里姆峡，等下吼，你看，即个汉人用汉字吼来叫即个番茄，拢甲你毋是狗，就是猫吼，就猫啦，猫啦，毋是猫啦吼，猫啦吼，狗啦吼，螺啦吼，拢一寡虫啦吼，动物啦吼，无甲你当做人诶吼。啊，所以吼，实在是足无好诶，然后因为迄音就是古墓嘛，古墓甲你叫狗粪吼。好，我无爱读即个汉字啊，我感觉即实在是我读了我起毛是诚歹吼。好，过来是塔里木吼，塔里木是斗南镇吼，过来是梨林就是塔克市吼，梨林镇吼，过来是斗林纳吼，马吉林啊，个尾吼，过来吼。阿宿社吼，河面他歹势拄则拢袂记讲吼，塔里木社是斗南吼。高温是土库，塔里木是迄个斗南吼，即嘛音阁诚接近吼。过来是梨林镇吼，塔克即个音差足侪吼。过来是斗里纳马吉林吼是鹿港。过来是阿宿社吼，河美镇吼，彰化河美镇。柴坑仔社，巴巴里昂是彰化市吼，佮是塔尾谷大武郡吼是社头乡，彰化社头乡。佮来是东螺宝斗社吼，叫做多巴里巴哦，北斗镇吼。北斗镇是汉字的读法啦，你看了吧？其实在地人叫宝斗啦吼，你若爱食宝斗肉丸的，你就知宝斗在地人读宝斗吼，无讲北斗的吼，宝斗吼。啊，宝斗，所以即马我嘛今仔才知影讲，其实伊是宝斗社吼，就是多巴里巴哦，多巴里巴哦，多宝斗嘛吼，迄个原住民音来的吼，过来是未来社吼。马拉贝美里社啦吼，是可能是彰化县的溪州乡吼，所以即个花母人族、花母人社讲的差不多就是伫咧云林县，即嘛云林县、彰化县即个位啊啦吼。OK， 好，希望各位若是住伫附近的吼，也会了解一下吼。这是恁的历史吼，恁即个位啊发生过即个历史吼。好，咱转来读12月初4的即个日子吼。咱小大约啊，佫知影一下，咱顶回读的吼。拜六11月27吼，因为伫国旗嘛吼，迄个就是国旗讲，因为3工前苦的即寡花母人吼。杀死3个死仔人，杀伤7个死仔人，所以都要去甲因处罚啦吼。啊，就是迄天拜六迄天，中国国校就带领一支军队对台湾出发啦吼。210个士兵吼，即个军队吼，对水路建龙湾港吼。啊，另外是有就210个士兵，48只舢板，建龙湾港吼。暗时啊，就来到即个马沙沟吼。天雄兄甲咱讲，迄个所在叫做马沙沟吼。来到马沙沟，面朝4分之1海里的所在吼，伫遐过暝吼。OK， 过暝了，礼拜时在1个礼拜吼。透早就甲用人拖吼，甲舢板拢拖过，差不多。拖入去陆地遐啦吼，就是因为对个马沙沟即个水道出海航行，因为海上影伤大，所以因着听下即个海水引起来时阵，吼，等过到了后吼，就是拖过陆地，搁伫拖过应该是去另外一条溪吧，但是因伫暗时到湾港吼，含因约好的牧师周年是伫遐。以及即个其他要来会兵的啦吼，就是包括目加流湾、小人、新港、朱罗山、甲麻豆居民吼，甲马龙已经伫遐咧等吼。
好，过来是11月29，天光进前的1点钟，吼，因对因着坐舢板对芒港出航，吼，趁着早条吼，所通过芒港迄片真宽即个沙洲，吼，因为有水嘛，因着会当过去，吼。中昼的时阵来到要进入迄条溪的4分之3海里的所在，打算要行即条内陆的即个河川，吼，行入去即个本港溪，吼，要踮咧遐要停好海水淹起来时阵，一直到下晡，迄当阵才会当真紧来前进，吼。大部分的船队伫咧日头落山了后2点钟进入迄条本港大溪，伫遐过暝，并且停好阮的其他的舢板。伫咧顶半暝，伫遮见到下属商务员，吼，该动2个士兵甲2个华武人的新仔人，对华武人坐一只舢板来到遮，要甲阮讲。新仔人是安怎伫咧华武人的野地去互拍伤，就算来甲因斗就对啊，来甲因讲即个详细情形吼。其中3个人去互拍死吼，新仔人是安怎去互赶着出迄个所在吼？本来要去做陆啊交易的，结果去互赶出来吼。好，好，过来。第二个过长工11月30，吼，讲因昨暗所有军队就是进前一暗，伫咧所有军队拢去伫咧本港溪遐溪口遐会合啊，吼。今仔日透早继续要前进。伫此地所有船只拢拖去岸顶，吼。留迄个船长。带领12个炮兵，带2门炮，吼，踮遐看守迄寡舢板，吼，防止讲华武人来攻击，吼。迄寡船顶的桨啦、桅杆啦、吼叉啦啥，拢摕落来架囥伫咧遐有一个小细碉堡内底，吼。安尼就即是防止迄寡新仔船员吼绕跑就对啦，吼，物件船驶做因绕跑，吼，袂使吼。同时用镐伫咧华武人野地踮遐拍蜡，吼，掠20只鹿啊，吼，分阮的士兵，吼，踮遐耐心听候迄寡马含新港马加里湾小人马哦，奇怪，讲要过来会合，我顶回是会合是啥？顶回毋是伫遐会合，是约好要会合啦，吼，伫礼拜迄天是约好要会合，吼。含即寡啥物新港、马加里湾、小人、满岛、自罗山含其他船，是伫咧迄天，伫咧拜六时约好要会合，伫拜2即天正式伫遮会合吼。到尾暗暝时阵，迄寡人来1400人吼，荷兰人带200外人，迄个其他人来要会兵的来1400人吼。所有的代志拢伫咧即暗拢提早准备好啊吼。等听后明仔载透早就准备要出兵吼。沿岸大家就决定讲要甲阮前来此地的理由通知华武人的人，吼，就是正式要甲宣战就对啦，要甲恁讲为虾米阮带兵来吼。好，因此呢，命令一个新仔人叫做坎巴杜勒吼，就前往该处，以阮的名义甲因讲吼，讲为虾米阮带兵来吼，而且呢，我看嘛，我记用掠3个长老，但是即只讲是迄寡长老无辜，所以阮是要听取因的意见吼。OK， 即个新仔人，即个讲巴德勒呢，伊去遐。甲阮所写的命令伫遐摳去遐交互，伫华武人遐有一寡荷兰人嘛，交互遐的荷兰人吼。所写的命令翻译是逐句的转载如下，咱来看即个讲巴德勒甲荷兰人的批吼，带去
是即张批内底是写啥吼？地加减diake， 即伊写迄个罗马拼音的字，然后荷兰文的字。第即个人吼叫做加减diake， 吼，伊安尼写吼讲诚实正直、智慧可靠的人，这只是要通知恁吼。就是称呼即个人讲，你是诚实正直、诚可靠的人吼。阮要通知恁吼，因为花母人的长老因的请求，所以阮写即张批来甲恁讲。因请求阮会协助去对抗一个姓李的人吼。因为阮已经带领大军来到即个所在，要来和迄寡花母人的长老来商讨、来讨论讲要处理即件代志上好的方法。因此，恁必须要鼓励因，伫个明仔载和恁同齐来阮遮。如果迄寡长老无准备要和恁同齐来，安尼我就请恁爱秘密进来吼，偷偷来阮即个所在，莫互因发觉吼。不如个我请恁吼，爱用所有可能的方法，甲迄寡长老甲因带来阮遮啦吼。恁会当对因保证讲，只要花母人吼，莫用敌对的态度吼来对待吼，阮就会优先来对待因，袂用敌对的态度来对待因吼。所以爱运用万能的上帝所赐予咱的方法，甲因带来。哦，恁大概是想要事先来公开宣称的旨意，以便以后会当处理代志。安尼会当宣称讲，阮是为着要执行即个处罚的计划来吼。阮是为着要执行即个惩罚的计划而来吼。所以如果甲花母人的长老用适当的方法，甲因带来阮遮，阮就对花母人的居民绝对袂甲因攻击。如此，吼，所以阮因为安尼说，阮派即个新仔人讲巴德来去恁遐，希望讲明仔早起会当接见恁甲迄寡长老，先迄个啦吼，先礼后兵啦吼，先礼啦吼，要兵无还阁毋知啦吼。好，这是暗时写互迄个树篮，叫做乌里的即个树篮。这是暗时伫即个乌里的即个树篮所写吼，距离花母人约是8海里半，时间是1638年11月30号。对，署名是 John Vanderbilt。是咱的长官阁下所写吼。好，过来过长工12月初1拜三，透早安排行军前往花母人上好的队形。命令红旗领先前行，绿旗甲蓝旗吼做护卫部队。伫护卫部队的当中，加入迄寡马匹和作战用的火药等等的物件，按照上述的队形准备好进军以后，就是准备好要进军的即个队形拢摆出来啦吼。阮就伫个北方一个透北方的之下吼来出发。伫个约中昼的时阵，来到迄条大的即个花母人河附近。当地居民称作叫做查巴河吼，查巴河。查巴我看下底有注脚，看一下。查巴河是花母人河啦吼。应该是旧的虎尾溪吼，是即马即个云林县的埔中乡啦吼。毋知我读埔中，毋知对毋对吼？我看觅有人知影无？无，
有写电影有写读高中吼对吼 ，OK 读高中吼，大家斗阵学啦吼，在地人才知影。啊，搁另外一个注考我无注意看，就是拄则讲迄个奥良爷迄个小树林吼，伊讲迄个纬本来顶头敢若写纬度，有差讲北纬23度吼，是迄当阵的即个咱遮城顶下即个纬度吼。我读纬度对毋对？我记是读纬度啦吼，我查一下甘字典。徽歹势，应该是第7声吼，我读毋对，读做第3声去吼。我读做是173对，我读对吼，第7声变调第3声嘛，徽度安尼毋对，我嘛读毋对吼，我读做第2声去吼，徽度，无拄。注考第2个是关系到迄个小树林个奥良爷即个小树林吼，讲对迄个水道北经过芒港北纬23度20分顶下吼，继续前进则会当到迄个奥良爷即个小树林，因为迄个小树林诶纬度无可能是伫北纬23度，所以对即篇出征日记所写的所知影讲，对即个小树林甲虎尾溪路程4海里半，对虎尾溪到花母人距离是4海里，而花母人一般是认为讲，就是即马婚姻关的保中吼，保中啦，歹势我。迄个电影啊是写保中 POO 啦吼，保中啦吼，保中。讲即马花母人是即马即个婚姻关的保中，毋是花母吼。所以迄个小树林应该是就是即马婚姻关口湖乡西北沿海，或者是应该是4湖还是4湖乡西南沿海吼。草湖蛙冰。歹势我忽然间想到这吼，我记得就是即只一较有影的所在。口湖啦，是讲口湖甲四湖吼，4湖还是4湖吼。好，咱转来日志啦吼。第3个注脚遮，大概对啊，煞袂记诶。讲即个当地居民称即条花母人河叫做查巴河啦吼，查巴河吼，就是因伫咧中昼的时阵来到即个大即个查巴河吼，就是队形因已经会兵啊嘛吼，队形拢摆出来吼，马匹吼、河药啥物拢传出来吼，来即个吼军队进切吼，规阵就来到即个查巴河吼。阮所来的即个所在，伫咧该河的北岸和西南岸中间，约有一个步程射程的跨度，位置是北纬23度39分吼。阮的军队伫咧即只休困，并且用即个中斗阵。早起行军4海里半的路程，1点钟的时阵，阮搁再度启程行军。安尼伫咧要暗仔就到距离迄个大村庄花母人即个花母人庄约半海里的所在吼，会当看到迄个村庄的所在伫遐咧杂影。该村庄的人出现伫一个算即个即个山岭顶吼，高岗啦吼，高岗顶头吼，要安怎讲？伫个山坡顶啦吼，
该村庄的人就伫遐山路顶头咧上就对了吼。伫日头落山的时阵，有3个长老以及住伫遐的新仔人的首领来到阮遮。意思是写去张批有效啊吼。派去的迄个翻译员以及荷兰人杰森塔肯，就是迄张批是写即个人嘛吼，杰森塔肯吼，嘛同齐来啊吼。报告讲，上述的长老和青年开过会了后，甲因讲吼，阮会带军队进入村庄吼，因拢已经准备要击出迄寡恶者的房屋，任由阮来处理，就是杀死人的迄寡人的厝啦，要交你去，要交即个荷兰人去处理啊。不过呢，因烦恼讲无法度甲人交出来，因为因即马已经密伫咧草莽内底啊吼，密起来就对了吼。但是呢，虽然讲阮强烈坚持爱交出迄寡嫌疑犯，即件事呢，也是袂当如此强烈进行，只好伊来烧毁坏因的物件和房屋来作为赔偿。进一步的停发，就要交由因家己处理。最后，为着要通过花舞人，所以即暝阮就派遣代表，该栋花舞人的新仔人转去，命令因伫咧明仔载爱来转来报告。好，过来拜四，12月初2。透早，阮就拔营出发吼，拔营出发。往着花舞人村庄行军，途中有一个长老的后生吼，对该村庄出来见阮，手里摕着一支太子旗吼。早暗派去遐迄个新仔人和下设商务员Johannes van der Eyden 吼，嘛同齐前来。上述的长老报告讲，花舞人将会敬孝大家吼，敬孝大家啦吼。当然听候大家，也袂对阮的居民采取敌对的行为。对此，阮也向因保证，我方对因的好人一点也拢袂甲因伤害。只有迄寡心怀恶意的人会感受到阮的处罚，吼，因必须爱甲迄寡恶人甲阮记出来阮啊，互阮知影吼。如此，着迄寡无辜的人。颠倒会感受到阮的好意，就安尼，阮来到迄个村庄的上西边，真有秩序来进入该村庄。牧师Junius和即寡长老就行伫阮的头前，吼，指引讲迄个村庄的道路互阮知，阮就和队长吼，倒伫咧因的后面，就是迄个 Junius 和迄寡长老的后面。军队分做4队，吼，倒伫阮后壁。阮呢，真完全无阻碍来进入迄个村庄了后，行差不多15分钟，吼，被带到一个长老的厝，伫遐，甲阮的军队拢安顿好了后，就。互阮的居民吼，就是随军前来的即个新港社顶社一寡原住民吼，互因来倒伫咧军队的后面。阮呢，就坐伫咧即只的一个大厅里，叫所有的长老和上重要的即寡青年人拢来阮遮，搁再一遍甲因讲，阮前来即只的原因是啥物，并且劝因讲必须要伫咧短时间之内就办完因的任务，因为阮无拍算要等遮。留伤久吼，上述的长老就应阮讲，阮爱靠小可有耐心一个吼，因会搁再厝去找找迄寡人吼，伫咧真短的时间内，就会来向阮报告。伫即个时阵呢，共即个时阵呢，因就摕2-3只猪，甲迄寡猪分互阮的居民吼，为阮来摆设宴席吼，摆设早顿啊吼。请阮用餐，所以阮就伫遐用餐，小可来镇静一寡不安的情绪吼。但是阮注意到讲，
代志佫开始拖落去吼，所以呢，佫较强烈来催逼伊。伫迄当阵，有几啊少年人出现伫阮附近，因伫遐来往吼，就行来行去啦。每一个人拢即个骹只片拢排一寡钱袋啊吼，排甲骹只片排迄钱袋啊，拢个插钱插甲满满吼。手头呢，佫掠几支啊钱甲弓吼，弓着弓箭吼，弓啦吼，看起来是要来，找阮要惹麻烦的啦吼。有人甲钱拢已经安怎讲，捡起来吼，啊目睭安尼就看，有人讲我袂记安怎形容，或是甲阮招就对啦吼，目睭诚凶安尼甲阮看吼，对即个最高的权威吼，完全无表示因的尊敬，完全无表示因的敬意吼。起初像敢若是像哪敢若是讲要起烧要起冲突啦吼，啊过来呢刷只都无，佫若无意啊无意，就佫行过去安尼吼。但是以后无偌久，阮就陆续来接到报告，讲因已经愈来愈近我来吼，所以阮就命令迄寡华武人交出因的弓箭，然后才会当退出去吼。因就真恼愤来交出来。过无偌久，有新港人来向阮告急讲，有真侪华武人全副武装来向因前来吼。所以，阮就下令华武人爱来阮的即个居民遐，就必须要交出因的武器吼。你若要来不要紧，武器交出来。对此，迄寡武装的华武人因讲，如果新港人、目加流湾人、萧人人、满大人若交出因的长矛吼，安尼因也愿意交出因的弓箭。因此呢，我就随前往新港人迄区，下令讲。华武人爱老老实实留伫个五峰人的外边外口位啊吼。迄时我就伫个即个挖开的道路呢，被约200个华武人查调的，情况紧迫到必须要向因开战，所以就命令50外个步枪手吼，步枪的也枪的啦吼，向因射击，伫个因。要互因讲伫个下府走去树林啊内底进前，就爱甲因拢甲因拍，拢甲因大死就对啦，拢甲拍倒安尼吼。伫个迄区依次地序，算甲即个场面建立落来了后，就赶转去即个红旗迄边，搁较严厉来催逼迄寡长老讲，恁爱赶紧指出迄寡为非作歹的人。袂使佫拖延咯，袂使佫延前话吼。啊，若无，阮就要进入头前迄个厝，迄寡厝要去找人。吼，阮直接去敲人就对啦吼，并且要甲迄寡厝拢拆掉。所以呢，阮就表现要开始动作啊，意思阮就开始做迄个动作出来吼。迄当阵，迄寡长老带来3捆旧衫，西那人的旧衫吼，是因对迄寡西那。拍拉的人抢过来吼，所以你摇即寡人是应该是迄寡走私的西那人吼。毋是，应该是因甲因所拍死甲拍伤迄寡西那人吼的衫，所以阮就甲即寡旧衫分送迄寡含阮同齐来的即个西那人，就安尼，阮伫个约早起9点钟的时阵离开即个休困的所在。对该村庄的东边向着西边前进，吼。因当时来到东边的吼，无注意到，我会记因就是伫个西边，好，安尼应该是因即嘛伫东边即个东端啊，是写东端啦吼，东端吼，向着西边前进。迄寡长老答应讲要伫踮遐来击出迄寡歹人的厝吼。但是因一直到11点钟，拢已经行过村庄啊，还阁踮遐咧拖延前啦吼。迄当阵，阮
搁再一出大秀气啊吼！逼因讲不得搁再踮遐耍手段啊吼，莫搁踮遐变鬼变怪。啊，若无就要开始放火烧毁迄寡附近所有诶厝吼，拢要甲烧掉。即当阵，吴方诶居民就是迄寡含来会兵诶迄寡反社诶迄个居民吼，都即当阵吴方诶居民吼，都看诶搁较大胆吼，意思就是讲，即马都势面徛伫阮即边啦吼。拢敢若亲像讲已经对阮遮得到命令要去放火烧厝共款吼，都开始啊吼，大家拢跃跃欲试啦吼，迄个。结果华武人的即个长老看了即个动作，就阮来指出一间厝啦，讲迄寡就算指一间厝，互恁知影，讲着即间啦吼。迄寡新港人随着过去迄遐抢物件，甲迄个厝甲扑落倒。迄当阵阮就感受着讲，安尼爱开真侪时间吼，所以即个代志到暗时啊已经无法度结束啦吼。阮就决定讲要甲迄寡厝规支放火烧掉吼，并且经过迄寡华武人袂当阻碍即项代志。啊，若无就要宣战，就要战争就对啦，来处罚因吼。当一个新港人要去迄个厝内底放火的时阵，有一个长老威胁伊讲：歹势，我摕一下物件食一下，我无食暗顿，巴肚枵。当一个新港人要去迄寡厝遐放火的时阵，有一个长老威胁伊讲：恁若放火，就要去扑你个头啦吼！啊，要用钱射击啦吼！就讲恁甲我放火，阮就开始要动手啊吼！阮随看了即件事，为着要维持公司的权力，并且伫咧一群大胆的人当中维持阮的威望嘛吼，随下令放火烧几间厝，作为对迄个为非作歹的人的一个警戒。如果有华武人射箭，安尼因的厝也共款要甲伊烧掉啦吼。安尼的事啊，真正倒来发生啦吼。所以因为阮发现有2个新港人被华武人用箭射伤，就随下令甲附近的即个街仔路对即个上风处要安怎讲吼？顶头即个风头啦，哦，无讲袂记。对风头遐放火烧掉吼，同时来激发迄寡长老，指责因的顽固甲怨愤是造成即个情形的原因。因应回答阮讲啦吼，因毋敢指出迄寡歹人，嘛毋敢指出因的厝，是因为惊因家己的厝阴暗。或者是明仔载就好，互迄寡人放火烧掉等等啊。意思讲，代志毋是恁想的遮单纯吼。就安尼，因为即场大火烧毁了，毋知几间住家、徛家含毋知几间册仓吼，空白无写吼，数量无写。并且伫咧即场战争开始的时阵，甲迄4个长老含迄个华武人新仔人绑起来，并且甲因收禁起来，迄寡业伫咧阮当中的即个华武人，有试咧讲要退后出去，但是呢，迄当阵就被吴方的居民用矛吼射因的骹只片吼，随着甲因的头扑掉，肢体甲因切开分尸啦。所以一时啊，就互阮的居民抢走吼，啥物拢无剩落来吼，规身躯拢去互抢了吼。
手咧啦是讲骹手拢手去吼。歹势，阮哪食物件吼？我巴肚有够枵诶。就安尼烧毁坏以后，阮着郁郁伫咧中昼时阵，行出迄个村庄来到空地，甲军队排好队形，继续行军。迄当阵有15到20个花武人出来攻击，想要来取规粒五方居民的人头。五方的居民留伫咧阮的即个护卫部队的步枪手当中咧听候吼，踮咧等待。迄寡步枪手发射步枪，拍着一个花武人，阮的居民随着走去，甲伊的头壳都甲刮落来吼，并且甲迄寡花武人搁再一次赶入去迄个村庄内底，因着安尼退转去。迄当阵有几个花武人甲野地内底的即个草木拢点好起来吼，用火攻就对啦吼，互阮被火焰困扰。差不多是烧到有差不多该村庄1英里的路程安尼吼，拢受到即个火焰的即个困扰。即场火呢，因为迄个强烈的透北风嘛吼，真可能嘛去燃烧到因家己的村庄吼。这是因咎由自取吼，这我袂晓讲吼。咎是归咎是读做咎吼。咎由自取的处罚甲何哉？会使因将来互迄寡摕有阮的许可证伫野地咧拍蜡的新仔人，无受阻碍来拍蜡。哦，情况如何？抑阁有待时间分晓。我来查一下咎由自取，即个咎要怎读吼？咎，第七声吼，咎。第七声就是顶头一个宦官啦吼。咎就是得罪、过失吼、灾祸、怨愤、归咎。咎由自取，就是讲即个咎由自取的处罚甲何哉吼。会互因较乖啦吼，袂去伤害阮派出去的即个新仔人。我看一下时间，阁剩10分钟，我都读煞无？哦，希望，但是我咧顾食物件。花武人伫迄条大河的北边，差不多4海里的所在，阮估计讲对迄座小树林到迄个村庄，花武人约略是8里半吼。用即场战争对即个村庄无法度取得大诶即个收获啦吼。我袂记安怎读啊，查一下，较早一定捌查过，袂记啊。祸就是护吼，守护、保护的护啦吼。用即场战争对即个村庄无法度取得大收获，因此呢，就甲迄寡活掠的长老对即个村庄同齐甲因带走，对该村庄行差不多1英里的路程，阮就命令5方的居民行伫头前，用来保证阮的安全，并且去保护阮留伫咧迄座迄个学良爷小树林内底迄寡山板。因为听着谣传讲有一群花武人已经算蛇过阮吼，去迄个树林遐吼，毋知因用意是何在吼。就安尼行军到暗时来到迄条大河，阮伫咧该河北岸10营过年。拜512月3号，透早拆营肥营啦吼，来行过居民伫咧该河所建起来的桥吼，互骹袂讲去拍淡伊吼。
因为天气真冷吼，所以加速前进。驾夷除乱，就是讲大家行较紧的吼，较烧落啦吼。中昼的时阵，过中昼了后，就来到即个乌龙爷即个小树林，五方的居民就得等遮，大家就分开嘛吼，转去，也甲迄个10匹马、10只马，经过麻豆护送到，带转去即个新港，马是对新港来。阮着命令将迄寡三棒对即个花绿枪吼，放咧水里吼，并且准备好要起航，以便伫咧队长和士兵拢抵达了后，小可休困一下，食物件了后，就会当随上船吼。伫这当中，命令用拉狗去拍蜡，出蜡2抓，掠着15只鹿仔，甲即寡鹿仔肉以及进前船长所掠着的迄寡鹿仔肉吼，分互士兵。要准备好了，刚要准备好了后，就随上船，伫咧日头要落去进前2点钟，带着48只三棒对迄个乌龙爷小树林出航。伫咧暗时来到迄条划过的小细条溪头前，伫遐听候海水涨潮大淹了后，伫遐等1点钟啦，吼，等海水淹起来，阮就趁着海水淹起来的时阵，来驶过迄个溪口的迄个沙洲，伫咧半暝啊，来到芒港边啊，迄个扩大的海湾，伫遐阮听着讲，避南来的使者嘛，一直同齐咧出征华武人，为着要互以后会当甲因的村民讲，阮作战的方式，就是避南来的人，原来有同齐出来去出征华武人啊，因即马都知影吼。伊甚至就是即寡避南来的人，甚至有坐去一只三棒顶头，但是阮无法度查出是对一只吼。佫剩5分钟，安尼才读煞吼。拜六12月初4，透早阮顺势伫咧芒港起坐要来征将迄遐上主要的即个碉堡，叫做米利辛根吼。芒港即个起即个碉堡，咱知影，进前就知影吼，一直咧工程吼。因讲透早因就来顺势即个碉堡的兴建工程吼。注意着讲强风大影对迄个碉堡有真大压力吼。所以咱知影讲，即个碉堡其实起好无偌久，就因为影拍伊吼。因此，阮认为讲，即个碉堡必须要动用真侪人力甲经费来维护。你爱免忝嘛吼，结果想讲我即个歹啊，即个碉堡吼，诚开钱吼。所以，就将同行的迄寡啥物人咧，叫做古塞拉特人和Java 人吼留踮迄遐做工，以免去延误伫迄寡工程的工作，就是毋通工程毋通去牵着啦吼，加留一寡人踮遐做。顺势了后，阮着和迄遐的人告示，带着军队随上船，伫咧要暗的时阵顺利吼开船转去台湾。登陆以后，朋友就同齐来欢迎。真好闲的新仔人嘛，围过来看吼，因要来看讲即寡被活掠的华武人。俄罗上帝，即道的出征，拢无荷兰人的思想，对公司真如意来结束了即场出征。为此，可尊敬的牧师叫做 Gerardo Levy 建议讲，明仔载礼拜时阵，爱献上感恩礼拜，归尊荣予至悬的保卫师。感谢俄罗伊的保庇，对答一直到永远。阿门吼。在此结束出征华武人日记，再度开始台湾日记。12月4号读煞吼，拄好时间差不多要到。华武人
荷兰人的战争吼，读煞。我看一下笔记。哦，咎由自取哈，家己做得来啦哈。目睭杠，目睭手，目杠手掌，吹胡子瞪眼吼。搁即个四湖乡吼是四湖乡吼，四湖读四湖啦吼。OK， 弓箭的弓当然会使读弓，读弓拢会使啦吼。好，安尼到遮，我要继续来食物件吼。歹势啦，提早互我食一下物件，腹肚拄要枵甲。多謝，多謝。